我知道有蛮多的人对我们稳定房地产行业不是太有自信，我的信心可很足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的看不见的那只手可以起到非常大的作用。然后有人就会问，是看不见的手作用大，还是经济规律作用大呢？规律啊是逆不了的，但是看得见的手如果善于利用规律，那这个也是非常厉害的。那我们就看一看看得见的这只手如何利用规律发挥作用的。第一个，有部分城市限制二手房的交易，本质是什么？本质是减少了市场上商品房的供给。如果供给减少，需求不变，对于一个下行周期的行业会发生什么？价格趋于稳定。你看，没有违背供需规律，而是利用了这个规律。第二个，我今天看到一张照片，说某一个城市在开一个会，要求公务员买房，如果不买房，可能会影响到他个人的编制还有升迁。你看这个厉害不？这是什么？这是增加市场上的需求。本来他们不想买房，是不是？现在要求你们必须买房。好了，需求增加，对于一个下行周期的行业，需求涨了，供给不变，会发生什么？房价趋于稳定，房子的流动性那更不用说了。你说厉不厉害？这不仍然是在利用供求规律吗？第三个，在房贷这块，有些城市推出了一种新的贷款，可以被称作是共同贷，就是一个人的信用额度不够，一个家庭的不够，那就两个家庭一起来贷款，这种贷款可以被称作是共同贷，特别像那个担保。好，这是什么？原本这个群体可能是买不了房的，额度不够现在可以买了，这就是增加了需求。在一个下行周期的行业，如果需求增加，供给不变，会发生什么？房价趋于稳定。你看，这也是在利用供求规律没有违背经济规律的。第四个，还有这个土地拍卖流拍流拍了很多，其实也难以避免，因为现在民营的房地产公司账上的钱非常非常的紧张。那如果流拍太多，会发生什么？土地的价格就会暴跌，对不对？怎么能让这个土地的价格不暴跌呢？得有人拍，谁拍？现在是国企、央企这些房地产公司在拍，他们一拍会发生什么？减少了流拍，需求有了，供给不变，土地的价格趋于稳定。你看，这也是利用了供求规律第五个，还有这个学位房，孩子上学的这个学位跟房地产挂钩。国内现在有些城市已经取消了，但是还有很多城市学位跟房地产是挂钩的。你的孩子想不想到我这个城市里来上学？如果想买房，不买房可不可以？有的城市也可以，但是在摇号的时候你要后摇。你看，每一个学位的背后就是一套房子，也可能是两个学位背后肯定是有房子的。原本那个家庭可能是不想买房的，但是为了孩子的教育，为了上公办学校，怎么办？买房。那这是什么？这也是扩大需求。需求增加，供给不变，在房地产的下行周期会发生什么？价格趋于稳定。你看看，有违背经济规律吗？没有违背。第六个，购房补贴，有不少城市都推出了人才引进购房补贴，鼓励人才买房一鼓励给你补贴，要不要买房？买呀！一买就增加了需求。在一个下行周期的行业，如果需求增加，价格会怎么样？趋于稳定，也是利用了供求规律这都是调控的手段和措施我只说了一部分，还有一些地方限价，或者限制你卖高价，或者限制你卖低价，这都可以的。那你说看得见的手能不能稳住房地产行业？肯定能稳得住。它是利用经济规律，不是违背经济规律。其实我们还有一些手段没有用，空间还很大。比如说房地产利率这块可不可以单独算？经营贷这块可以单独算，房地产利率这可不可以单独算？其实现在也可以单独算我觉得还不够直接，不排除以后可以单独算。定向降息为什么不可以？你看这么多手段我们都可以用的，能稳不住房地产吗？能稳不住经济吗？肯定可以。这就是我的信心来源。所以对房地产行业不要误判，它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好，但是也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差。重要的是大家要看懂这个市场是怎么调控的。感谢各位。滴滴被罚完全是自己做的，他对自己所处的位置一直没有认清，心态没摆对。其实在去年我做过一期视频，专门讲
滴滴的问题所在。第一个，由于滴滴的用户群数量巨大，平台上的司机数量巨大，平台上每天的订单交易量也巨大，就导致滴滴这家公司与整个社会的触点触达的次数，这个数量非常的巨大，于是从量变到了质变。滴滴这家公司也从一家纯的商业公司量变到了一家社会化的企业。什么是社会化的企业？就像国有企业一样，具有公共服务的特性。中国电信、中国移动、中国石油、中国邮政为社会提供大量的公共服务，要履行更多的社会责任。那么滴滴你怎么可以过度的获取和使用用户的信息和数据呢？所以滴滴要向中国移动、中国电信、中国邮政，向这些国有企业学习，要认清自己企业的社会性，要接受更多的社会监督，接受更严格的监管。因为你的企业具有社会性，一旦出问题，影响的社会面太大，这就是滴滴的社会化属性。可能他认识的稍微有点迟。第二个，还有一个从量变到质变。滴滴它原本是一家互联网公司，它的模式是共享经济，但是它这个公司发展着，等它壮大之后，大家一看，它不仅仅是一家互联网公司，它还是一家交通客运公司。你看它的行业属性变了，它进入到了交通业，并且它还不是一般的交通客运公司，类似于一个非常巨大的交通调度中心，一个大平台，连出租车行业都要接入它的平台，所以它已经差不多进入到了交通业的顶层。那我们就要注意了，交通业的顶层正常来讲允许外资进入吗？允许民资进入吗？资本可能可以进入但是运营权、控制权在谁手里？好了，滴滴可能也是误打误撞进入到了交通业，并且还做到了交通业的顶层。然后第一大股东、第二大股东全是外资，运营团队是民资，怎么办？因为交通业它是涉及到国家安全的，怎么办？不好办。去年的时候，有网友就给出建议，就说国资可以收购可不可以把滴滴全资收购？可以，但是大家知道滴滴现在的市值是多少吗？几千亿在滴滴的背后一直都有国资的，但是占比很小，你投100亿进去，5%都拿不到。滴滴的盘太大了，也有网友给了第二个建议，说要不滴滴直接就送给国资呗。这个呢也很麻烦，因为滴滴的投资人里面有很多是外资，你说民资免费送也就免费送了，但是里面有很多外资你看这个事儿麻烦，相当麻烦了。所以去年我就讲，滴滴要找到一个新的模式，可能是一个新的公司治理结构，反正需要一个创新来解决它身处交通业的问题。至少在监管这块，滴滴应该已经意识到，它必须接受跟国有企业一样严格的监管。我个人感觉，滴滴已经在找到的路上了。另外一个，这个 APP 过度获取用户信息这个事儿我的意见也很大，建议继续查。咱们把手机打开看一看，有几个 APP 没有过度的收集使用我们用户的数据信息的，严查罚。我的个人建议比较现实，这些 APP 你们可以用我的信息，但是在使用的时候你要告诉我不能偷，并且使用我的信息不能免费使用，得给我钱。既然信息是有价的，那咱们就给这个信息定一个价，不能白用。感谢各位。